这几个月。人呢？在洗手间里。被撞得怎么样了？没什么大问题，就是胳膊这擦伤，我给他上了药。真的没事吗？他好像流了很多血呀。病人自己说，出血不是因为碰撞造成的。哦，好好好，麻烦你了。没事没事，好。爸爸，我以后再也不骑自行车了。以后骑自行车啊，一定要小心点啊。您慢点，慢点。没事儿，把你们给吓着了吧？是我不好意思，对不起。叔叔，哎，叔叔，您坐，您坐，您坐。哦，杜，没事，您坐，您坐，您坐。我给您介绍一下，这位是杜小新，就是刚刚我们撞的您。是杜小新的爸爸，也是这个医院最好的医生。刚刚您看您流那么多血，所以我们就请杜叔叔来看看。叔叔，对不起，是我刚才不小心撞到了你。啊，你好。她就是你的女儿。她是我爸爸。是我们医院非常有名的骨外科大夫，您流了那么多血，还是留下来看看吧。对，是啊，您知道，要平时的时候找杜医生看病，排队得排很长时间，所以您看看吧。这样吧，我给你安排一下，做个全面的身体检查，这样我们也放心。啊，不用不用，我这身子骨没问题，刚才。把你们给吓着了吧？真是对不起啊！叔叔，您别说对不起啊，是我们做错了。是您别说对不起啊！你们不知道，你们的车没有撞到我，是我自己晕倒的。那您怎么会晕倒的呀？啊，老毛病了，没事儿，没事儿。哦，小新呢，是去参加高考前的体检，没想到出了这么个意外。是我女儿不好啊，把你给撞了，对不住了。啊，杜大夫，我不是说过了吗？他们的车没有撞到我，是我自己晕倒的。你的意思我明白，我懂，你就放心吧。啊，爸，你们说的话我怎么听不懂呢？啊。我这个人呢，没文化，说话颠三倒四的，你们千万不要在意啊！啊，我这家里还有事儿，我先回去了啊。哎，叔叔，您真的走了？你确定不要检查了吗？不用了，见到了你，比什么检查都好。孩子，一定要好好的考试啊，千万不要因为这件事儿分心。杜大夫。我走了，谢谢你啊。大叔，我送送您啊，我送送您。
觉得这个人怪怪的呀。啊，小心啊，这件事千万千万不能告诉你妈，知道吗？嗯。为什么就躲不开呢？这也许就是血脉牵连的缘分吧。大陆啊，你去哪儿了呀？小童早就回来了，你跑哪儿去了呀？我哪儿也没去，我就在路边的小公园多坐了一会儿。孩子都睡了，石头睡了，小童啊去换同学书了，一会儿我去路口接他去。哎呀，这么晚了，你就别出去了，还是我去接吧。哎呀，行了，你赶紧休息吧，还是我去吧，正好啊，我可以劝劝他，家长会的事儿。哎呀，孩子不愿意就算了，就我这个样子，给谁当家长，谁都不愿意让去，还是我去接他一回吧。不然的话，你说我还有什么用啊？你在家等着吧，啊。那路上小心点啊。妈，他想去，就让他去吧。什么？他不是想去开家长会吗？你是说，让你爸爸去参加家长会？太好了，大陆啊！大陆，大陆，别弄了，小童啊，同意你去参加家长会了。真的？嗯。不用接了，不用接了，挺好。雅丽啊，我穿着这身衣服上学校去，不会给小童丢人吧？你是他爸爸，哪有什么丢人不丢人的？我这辈子没有一个体体面面的工作。又没什么文化，不像人家有的父母啊，让孩子又学钢琴又学跳舞。这小童跟着我们，真不如小。
目前离考试只有两个星期的时间了，那么在这两个星期的时间里，有一些需要家长注意的事项，请各位记一下。第一，希望各位家长尽量的保证学生的正常作息时间，也让孩子有一个健康良好的心态。我们学校呢会尽量的配合大家，也希望各位家长帮助我们，帮助孩子度过他们人生最重要的关头，请大家。老师说的这些，我回去得跟你妈妈说说。你妈她心思细，好提醒你。我活了大半辈子，还是第一次开家长会呀。你没事吧？没事，小童，咱们快点走吧。爸，小童，快，快送我回家，快送我回家。你醒了，别动别动，好好躺着啊，好好休息。亚丽啊，我有一个盒子在床底下呢，哦，你把它拿出来。哎，是这个吗？这个盒子里边装着一封信，我是写给你的。不过，你一定要答应我，等高考完了，你再看。
你说吧，我听着。老师说，不要给孩子太多的心理压力。嗯。作息时间要正常。嗯。要注意防暑降温。知道了。你说，老师还说什么了？看看分数而已，怎么还没回来？小新，小新回来了，分数出来了吧？啊，考了多少分？你考了多少？考得怎么样？哎，你让他自己说。你先告诉我，我心里好有个底。小心说呀，他要自己告诉你。小心，小心，小心，没考好也没有关系，咱们再努力，明年再考，专业方面也有时间再提高一下。多少人都没有上过大学，不是活得好好的吗？你去问你爸，比尔盖茨连大学都没有毕业呢。小心，小心，别哭了啊，别哭了。人生啊，会遇到很多挫折，这又算什么呢？妈妈，我考上了。你考上了？对呀，你考上了，你怎么能骗我呢？吓死我了，你这孩子！哎呀，妈妈开心吗？我们的女儿演技怎么样啊？你这个老不正经的，这种事儿怎么能骗我呢？哎，这可是小新的主意。哎呀，爸，你这时候怎么能出卖我呢？行了行了行了，不管谁的主意，对我，我要惩罚你。你罚我什么呀？你看，罚你跟我和小新去旅游。哎，超过3天的假得院长批呀。早知道你就会有这种托辞，我已经跟院长说好了，回头你递个条上去就行了。看你说的这么容易的。好像刘院长还得听你的。院长求我订设备，怎么说也得给几天假吧。哦，说一趟。哎呦，我的绿豆粥！
考上大学了，你不知道我有多高兴。高考完了，你再看。雅丽，我这辈子造了许多孽，可老天爷对我不薄，能让我跟你一块过完这最后的日子，我欠你，欠小童的实在太多了，这辈子算是还不完了。等下辈子，我给你们母女俩做牛做马，来还这辈子欠你们的债。雅丽，石头是我们陆家唯一的血脉，我就把它交给你了。我相信你能教他走上正道，因为你把小童教得那么好，希望我死后他能不再那么恨。若是能在九泉之下再听见他叫我一声爸，我也就瞑目了。还有一件事，十多年了，我一直不敢告诉你。其实，我们有两个女儿，那个孩子是和小童一起出生的孪生姐妹。当年，因为我的自私，我把她丢给了帮你接生的杜宇国夫妇。十多年了，这件事一直是在我心里一个结。我跟你们进城，就是为了把这个孩子还给你，弥补当年犯的大错。现在我把孩子找到了，但我没办法认他。跟杜大夫比起来，我真的不配当他爹。我一直瞒着没告诉你，是怕你知道以后控制不住，打扰了孩子，希望你能原谅我。虽然我没办法把他带到你的面前，但我可以告诉你，她真是一个善良、懂事又漂亮的姑娘。她今年也高考，她叫杜小欣。一个女儿，杜大夫，杜大夫，你开门呐！干嘛呢？啊，吵什么吵啊？我找杜大夫，杜宇国，杜大夫。杜大夫他不在，我要见到他，我一定要见到他。他家在哪儿啊？你快告诉我他家在哪儿。我不知道啊，求求你行行好了，你告诉我怎么才能找到他，我要见他。你别在这大喊大叫，
我告诉你，杜大夫呀，他休假了，得好几个礼拜呢。您真要找他，就得过一段再来。一大早你跑哪去了？我睡不着，出去转了一圈。你怎么脸色不好？是不是病了？让我试试。没发烧啊。妈，你就是太累了。今天你在家歇着吧，我去园里给你请假。不用不用，我一会儿啊。哟，你什么时候穿上这身衣服了？妈妈，我们现在啊，不仅是母女关系，还是同事关系。啊？你忘了，我打暑期工啊，今天第一天上班。哎呦，忘了忘了。你看怎么样？嗯，不错不错。哎呀，雅丽，什么呀？自己看看吧。这么多钱？这是干什么呀？雅丽，你别怕，这钱呢不是我。请问一下，杜大夫休假回来了没有？怎么又是你啊？我有急事。杜大夫他还没回来。那他哪天回来啊？人家带着老婆孩子去旅游，我哪知道什么时候回呀？杜大夫带着孩子去的？他是不是个女孩啊？叫杜小心。他今年他考上大学了没有？你问那么多干嘛呀？啊，对不起，我随便问问。人家家的家事儿也瞎打听，奇怪。
石头啊，把你脏衣服拿来，还给你洗一下啊。哟，这酒瓶盖子干啥使的？我姐还去酒吧玩呢，太酷了！改天让我姐也带我去。怪不得这两天成天不着家，原来真是玩疯了她。是不是该减减肥了，朋友？以后小心一点啊。那么晚回来，今天又去哪儿玩了？我和同学出去。不许撒谎。没有。这些东西是干什么的？你以为你考上大学你就有出息了，就可以天天在外面疯外面玩啊？那是你去的地方吗？我没去。我知道，别的孩子考完了都能出去玩去旅游，爸爸妈妈买好东西给奖励，你跟他们不一样，你没那个福气，没有那么能干的爹妈。又唱又跳的好玩吧，你在外面玩一个晚上，那是你妈妈要扫掉多少堆垃圾才能赚回来的钱啊。小童，你一直是个懂事的孩子，怎么刚考上大学这学还没上呢，你爸就翘起来了？你你说，知道自己错在哪儿了吗？知道自己错在哪儿吗？我不是小孩了，我知道自己在干什么。
30，兄弟。小伙子，其实你技术不错，这样吧，给你个翻本的机会，哎，再加码，敢不敢？那有什么不敢？来，来。没钱了吧？没劲。哎，告诉你，你等着，回家我拿钱再给你玩啊。行啊，哎，哥哥，我在这儿等你，等着啊。回家吃饭。又叫石子回家吃奶啊？是啊。你呀，就是小时候奶吃少了，所以有点脑残。你才脑残呢！我最烦别人说我脑残了。石头，你天天跟这种人在一块，能学好吗？回家。不回去。石头，他叫你回去你就回去啊！哎，你算不算爷们儿啊？爷们儿，你算爷们儿？瞎起什么哄啊！讨厌，走，回家。你回家听话。你就是爷们儿啊！哎呦，你又怎么了？我肚子疼，我要拉屎了。咱要拉回家拉行吗？来来来，不，憋不住了，跟我忙前买纸。